这个丑女猛然发现自己竟和网上失踪的千万富婆长得一模一样。起初她以为自己眼花了，直到拿给哥哥看，两人瞬间产生一个大胆的想法：如果丑女能假扮成富婆，回到她丈夫身边拿钱，他们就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于是哥哥立刻给她买来一副棕色美瞳，遮盖住她原本的蓝色眼珠，这样就和富婆相差无几了。当晚丑女就来到警局，哭诉自己是被人拐卖了5年的富婆。当富豪丈夫闻讯赶来，第一眼看到她就激动得说不出话，立刻接回家，每天好吃好喝，像奴隶一样伺候她。丑女以为自己演得非常好，不料第二天小姑子就发现她的异常。她喝茶从不加糖，可丑女非要给她加糖。更重要的是，一向害怕穿孔的富婆，如今鼻子上却有洞。面对质疑，丑女急忙解释自己被拐卖囚禁多年，因为太痛苦，所以记忆受损。至于穿孔，那是自己在失踪前一天搞的，当时想要给她一个惊喜。小姑子一听，瞬间以为自己多虑了。然而隔天她给嫂子办信用卡时，却惊讶地发现，一向左撇子的她，现在竟用右手签名。她不得不怀疑嫂子是假冒的，立刻告诉富豪哥哥，可哥哥却说他一定看错了，这太荒谬了。就算妹妹请来警长和他谈话，说妻子在描述人贩子的长相时，每次都化成电影里的反派角色，好像在隐瞒着什么时，富豪依然表示相信妻子，说和他同床共枕5年，难道还能错认？而他转身就将妹妹和警长的怀疑写在纸条上，偷偷递给嫁妻子。丑女一看吓坏了，立刻约见哥哥质问他怎么没告诉自己富婆是左撇子，害自己差点露馅。哥哥却解释自己之前也没注意，而经此为了保险起见，哥哥来应聘富豪的司机也进入了富豪的家。这天丑女终于偷来一些机密文件，可仔细一看，这根本不是支票，不能换钱。哥哥让她回去继续找，不料此时小姑子突然找他，眼见已经走上露台，两人匆忙躲到角落。可这时小姑子已经来到眼前，就在她要转身时，富豪突然有事找妹妹，将她带走了，两人这才没有被发现。本以为危机解除了，可等丑女洗完澡后，发觉自己竟将美瞳落在了卧室，而此时富豪就坐在卧室，他只好咬紧牙关，尽量不发出声音。好不容易终于够到了美瞳，转身时盒子却不慎掉在地上，以为这下彻底完蛋，可富豪压根没注意他，原来他刚才一直在戴耳机。丑女虚惊一场，第二天继续获取富豪的信任，可小姑子并没打消疑虑，每晚都去找警长，直到如今那美味都被警长念念不忘。而丑女的合伙刚才已经被他叫去外面跑腿了，如果没有猜错，此时已经出了车祸。至于丑女，富豪对她突然有了大胆的计划。被拐5年的妻子突然自己回了家，丈夫一眼看出她是假冒的，却没有拆穿她，而是当即领回家，好吃好喝将她伺候。就算亲妹妹都看出嫂子奇怪，一个左撇子竟用右手写字时，他却偏说是妹妹看错了，甚至连警察都怀疑妻子是假的，他也仍然不肯动摇，还转头就给妻子传纸条，提醒他自家妹妹对他的怀疑。而在冒充妻子的丑女看来，这富豪果然人傻钱多，这么轻易就获得了他的信任，偷到他的钱指日可待。殊不知自己才是最傻的，因为这天晚饭后，富豪派去跑腿的司机突然失踪了，而这司机正是丑女的同伙。得知哥哥不见，他担心的直冒冷汗。小姑子疑惑他怎么这么紧张，只好解释自己在为富豪担心，万一这司机有个好歹，丈夫也要赔钱承担责任。可富豪却表现得十分淡定，还安慰说已经交给了警察处理，实际上他早在车上动了手脚。丑女的哥哥就算不死也得变成植物人，趁着这股高兴劲儿，他还收了个徒弟，听说他还特地辞掉医生的工作，只为来和自己学习高超厨艺，感动的没收他1分学费。趁聊天时还和他了解到很多医疗知识。等一回到家，富豪就启动车子，将车库里放满了一氧化碳，关上了唯一的通风口，然后用另一台手机打给丑女，让她去车库帮找自己落下的手机。等听到有人进去车库，他就将大门反锁，然后兴高采烈回屋。可下一秒却惊讶地发现，丑女根本没去车库，问他原因，竟说让小姑子帮忙去了。他瞬间懵了，立刻跑到车库，这才及时救下亲妹妹，他差点就窒息死了。富豪突然意识到想杀人得另想办法，这时他接到警察电话，竟说已经找到司机了，然而他受伤严重，目前正昏迷不醒。丑女看到哥哥变成这样十分心痛，却不能表现出来。而警察发现导致车祸是因为车子的刹车提前被人改过，可这司机就是一个穷打工的，他们实在想不出有谁非要杀他呢，一切只有等他醒来才能真相大白。而经此丑女决定尽快偷钱离开。可就在他翻找时，富豪的脚步声突然靠近，他立刻钻进床底躲避，没想到竟偷听到一个惊天秘密。只见富豪拿出一个瓶子，忏悔地念叨妻子的名字，说妻子只是背叛了他，他却一时冲动杀了对方。如今他想念的不行，丑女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富豪的妻子竟不是失踪，而到家将抽屉打破，取走了关着断指的柜门钥匙。可就在转身时，刚到家的富豪非要和他亲热，丑女担心败露，冒险一把推开他，不料这时小姑子一把揪住他，富豪立刻告诉妹妹送丑女去警局，他要偷咱家的钱财。然而下一秒，妹妹却选择关上房门，将哥哥锁在里面，转而帮助丑女。原来就在刚才，丑女主动向他坦白自己是假冒的。小姑子听后十分气愤，本要送他去警局，丑女却让他相信自己，说他哥哥杀了妻子，
更应该送去坐牢的反而是他。小姑子起初不相信，但经过丑女一番劝说，最后选择试探一下哥哥。她立刻叫来警察，亲手看着哥哥被逮捕，而那枚断指也被送去做基因检测。本以为这下一切都会归于平静，可第二天检测报告出来，小姑子竟发现断指不是嫂子的，怒骂丑女在骗自己，当场让警察逮捕了她。殊不知这一切都是富豪早就安排好的，他以做食品实验为由，从医生徒弟那里免费拿了个断指，故意在丑女面前演戏，为的就是让丑女自己暴露身份。如今他每每洗脱杀妻罪名，刚一出狱就给徒弟做了米其林蘑菇汤感谢他。这时徒弟起身要去拿东西，富豪回头时竟被他当场打晕。等他醒来发现自己已经被捆绑，而徒弟坦白身份，自己就是他妻子红杏出墙的对象，来找他当厨艺老师就是为了能靠近杀了他。谁让富豪杀了自己的心上人呢？男人准备一点一点折磨他致死，可富豪听完却表现得很平静，因为下一秒情敌就浑身不适。原来富豪刚才是用毒蘑菇给他做的汤，就这样他成功反杀了对方。可就在他沉浸在喜悦中时，却不知此时监狱里的丑女突然有了新转机。他发现刚来的新狱友竟是从前一起当小偷的同伙，碰巧对方被抓住了，可没聊几句，对方就有人来保释他。丑女顿时心生一计，直接用凳子砸晕了对方，而自己换上他的黑袍，就这样成功逃了出去。等警察发现他已经跑了很远，他不甘心就这样被富豪送走，一定要亲手报复对方。而与此同时，被富豪害得昏迷的男人竟也奇迹般的醒了过来。这个丑女只因意外发现自己和失踪的千万富婆长得一样，就想假冒他去富豪家偷钱，谁知富豪刚见他就知晓了他的阴谋，他只得四处逃窜，而富豪立刻报了案。警长提议登报寻找，这样效率更高。可奇怪的是，富豪说啥也不肯披露丑女是骗子的身份，而丑女的同伙哥哥自从车祸醒来后，人就变得痴傻，就算警察近在眼前，也说不出自己是被富豪害成这样的，因为富豪每天都给他加营养餐，里面掺。不听我的解释，警长表示自己的职业需要证据，只有证据在才能定富豪的杀妻罪。但如果警察出面搜查房子，一定会打草惊蛇。如果你帮助我，我绝不会让你蹲哪怕1天的牢。思来想去，丑女决定帮助警长，当天就来到私人银行，以富豪妻子的名义取走了柜子里的文件，但却发现里面的1000万存款没了。银行职员告诉他已经签署了账户转移给富豪的同意书。丑女这才恍然大悟，自己之前签署办理信用卡，实际是中了富豪的圈套。当警察得知这一切，意识到丑女必须要返回富豪家，只有这样才能拿到最关键的证据。无奈他只有冒险回去，而富豪见到他立刻神色紧张，问他消失去哪里了。丑女做戏解释道，有一个表弟刚回国，遇到麻烦临时联系自己，因为去的匆忙所以没打招呼。富豪又问他手机里的短信是什么意思，得知富豪偷看了手机，当场和他吵了起来，结果被一把推倒在地，手撞在碎掉的杯子。富豪顿时后悔，明知丑女不是妻子，却将她带入妻子，蹲下用杯子扎伤自己的手，这就是他道歉的方式。现在的他俨然成了疯子。丑女真的怕了，告诉警长自己要退出。警长恳求他这是最后一次，今晚富豪会带你哥哥去医院复查，趁他不在家，你只要偷到他的杀人证据，我就护送你离开这座城市。还给了他一份喷雾，只要喷了就让人短暂晕厥。好说歹说，丑女决定这是最后一次。趁着夜色，他潜入豪宅，先将富豪妹妹放倒，随后在柜子里找到一个盒子，里面都是富豪保留有关妻子的东西。他立刻带走出了门，告诉警长去贫民窟会合。殊不知富豪早就料到他回来，压根没带他哥哥去医院，还提前将盒子里的东西调换了。他拿到的只是一堆废纸。等他刚挂断电话，身后的货车突然开门，一个猥琐男冲了出来，将他迷晕带走，送到了富豪的眼前。而那2个警察找不到人，干瞪眼。富豪多亏了这个猥琐男帮忙，想当年他将妻子做成了饭菜，供给了警长儿子的婚宴。在场3000人却只有他吃出这肉不对劲，因为他有着特殊癖好。从此他就成了富豪的信徒。而富豪在反杀情敌后，当然将情敌送给了猥琐男毁尸灭迹。如今富豪要将丑女也送给他，丑女大喊要杀就快点，但凡我有一丝能活下来，就会让你死在我手里。随后富豪将一切拜托给了猥琐男，任凭丑女如何哀求，他还是动了手。看着第一块战利品，男人兴奋不已，而丑女也被疼晕了过去。可当男人想给他松绑方便自己干活时，丑女竟是假装晕倒，随后用提前准备好的匕首反击了这个男人，这才侥幸活了下来。而不久，房间突然闯进来一个男人，他正是丑女在贫民窟遇到的卷毛男。原来他也是一个受害者，他的女友曾被这猥琐男绑了去，如今好不容易才找到他。他问自己的女友去哪儿，男人却指了指自己的肚子，随后咽了气。而幸存下来的丑女因此被卷毛男救了。这边的富豪还在得意自己是最后的赢家，但他忘了自己还有个妹妹。妹妹这天打扫屋子时，意外发现嫂子珍藏的一本书，其实是她写的日记。但最后一天，嫂子写完要去和丈夫道歉和好后，就
再也没有内容了，傻子都能看出他一定遭遇不测了。他找哥哥试图套话，想问出嫂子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你这段时间又在忙碌什么？可哥哥的嘴巴十分的紧，说一切快要结束了，如果没有那这可能是开始。妹妹实在忍不住，选择报了警。她将嫂子的日记拿给警长，说哥哥才应该对此案负责。可等警长打开，这日记竟变成了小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警长却说他才是该对案子失踪的人，因为他们刚找到嫂子的遗书，经过比对确实是他的字迹，要以谋杀罪逮捕他。妹妹十分震惊，自己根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而警长心虚不敢再说一句话，直到下一秒哥哥现身，他全都懂了。因为富豪早就发现妹妹不对劲，自从质问过他后，就发觉妹妹是个定时炸弹，将她送走才是最好的选择。或许是天注定，以前妹妹和嫂子一起写恶搞信，富豪却将这不起眼的东西都偷偷留了下来，如今派上了用场。妹妹走前只叮嘱了一句话，让他好好看看嫂子留下的日记。他翻开一看，却惊讶地发现妻子早就认识到红杏出墙是错误，已经和情敌分手了，因为当时她已经怀孕了。富豪就是孩子的爹，没等他反应过来，脑袋突然被一把枪顶住，来人正是丑女的同伙。原来他一直在装傻，富豪喂给他的毒药，他其实都没真正吃到肚子里，而最终他能否顺利按下扳机呢？丑女假扮富婆的神片终于迎来大结局。上集说到富豪被丑女哥哥逮住，但并没有立刻杀他，而是将他囚禁起来，每天给他喂毒药折磨他。丑女哥哥让他签下200万的支票，富豪却死活不签，嘲讽他有本事那就杀了他。可男人根本不敢动手，因为他从始至终只想要钱。而此时的丑女被送到医院，护士说她没了一只耳朵，要住院才行，但丑女却趁机跑了出来，借了个手机联系上哥哥，两人终于会合。一番商量后决定离开这座城，但哥哥仍想再逼富豪一把，如果还是不给钱就灭口。不料他刚掏出枪，富豪就掏出一根木棍，直接将他打晕。这时丑女听到异响前来查看，结果看到哥哥晕倒，怒骂富豪真是畜生。谁料下一秒富豪就站了起来，原来他早已挣脱锁链。最后他趁机将这两人反锁在内，自己逃命了。但天无绝人之路，好在还有一把枪能打破门锁，两人逃出回到了贫民窟。可接下来两人都不知道该如何继续生活，而富豪花重金将妹妹保释了出来，可妹妹并未消气，直到突然发现富豪总是流鼻血，突然担心起他的身体。富豪也不知道怎么了，自从做了坏事吃过人肉后，最近总是身体不适，精神状态也很差，但他不想让妹妹担心，于是找了个借口将她送去外地旅游。然而富豪的杀心还没熄火，突然派人找到丑女哥哥，邀请他到家里谈话。丑女得知后极力阻止，可男人没听从，还独自去了。富豪承诺给他100万用来和解，今后他们三人永不干涉。可当丑女得知后却拒不接受，这不是钱的问题，是自己的后半辈子都毁了，发誓要找富豪决战。哥哥想拦住他，可半路却难受倒在地上，1分钟后就猝死了。原来富豪请他喝的咖啡里加了有毒的清洁剂，而富豪没事是因为他提前打了预防针。如此富豪最后就差杀掉丑女了，而丑女自己送上了门，每晚偷偷监视富豪的大门，希望能找到机会终结他。不料这富豪的猥琐男信徒并没死，而且还忠诚地回到身边。这晚丑女突然被人叫住，等她回头的一瞬间就被猥琐男迷晕。再醒来，她发现自己在厨房，看到对面有各种刀具，本想拿来割断链子，可怎么也够不到，大声喊富豪他也不来，因为此时的他正在销毁证据，给猥琐男做了最后一顿他爱吃的饭。吃过后对方就中毒死了，再也没人知晓他的计划。终于到了最后的时刻，富豪要亲自动手，将他雕刻成此生最完美的菜品。丑女嘲笑他真可怜，富豪却废话不多说，一刀下去，让他立刻痛不欲生。可当他想继续时，丑女竟用手铐缠住他脖子，反制住了他。富豪还想抄起匕首刺向他，却被丑女拼了命，死死按在了自己身上。这下两人都身受重伤，而手铐钥匙也从富豪身上滑落。丑女使出吃奶的劲儿，终于够到了钥匙，打开了其中一只手铐。可他并没立刻离开，而是将空的那只铐在了富豪手上。富豪哽咽劝他冷静，丑女却想让他给自己陪葬，就让我们两个人一起烂死在这里吧。